我的颜控同事新买了一只真无线耳机，魔兽 Minor 3，快来跟我的 AirPods 2比一比，居然差不多大。接着来看看耳机如何。造型跟 AirPods 2蛮像的。黑色菱格纹表面处理，搭配品牌常用金色，质感升级。这是它附的充电线，有同款菱格花纹，内饰美就是短了一点。之后再跟大家分享它的音频实际表现。记得按赞加订阅哦。